大家好，我叫胡焕民，也可以叫我 Zach，是现任 Agile 工作室的技术总监。我主要从事后端技术开发和应用架构设计，有大概3年的开发经验。本人偏好的语言主要是 Ruby，所以本次系列视频主要由我为大家讲解一些 Ruby 的基础知识。能够尽我的所能，帮助大家进行 Ruby 的一次快速入门。可能有些同学不是太了解 Ruby，Ruby 它其实是一种脚本语言，语法相当的简约。但就像广告词所说的那样，简约而不简单，这就是 Ruby 最大的特征。与其他脚本语言的不同。Ruby 它有更为显著的面向对象的特征，甚至可以说这是一种特殊的面向对象的特征，比如元编程。有些同学可能比较了解元数据，元数据是什么？数据的数据，而元编程则是代码的代码，通过代码去实现代码，这就是 Ruby 的最极致的使用。以上内容就有点扯远了。我们在后面的学习中会给大家详细讲解上面说过的一些事情。现在的话，我们先来看一下本系列课程的大纲。本系列课程的话，总共分成18节。在18节内容中，我们主要会来讲解，就如这个思维导图上面所画的一样的这些知识点。在本节中，我们会主要讲解如何去运行第一个 Ruby 程序。然后在后面会逐步讲解，比如基本数据类型，还有语句及异常处理、类和模块、运算符、常用类库和一些使用技巧。然后在最后一讲中，我们也会讲解 Ruby 在现今的一个世界里面主要用来做什么样的开发。基本上掌握以上内容就已经算是 Ruby 入门了。但是我本身不是希望通过本系列教程视频。把这些知识灌输给大家，就算结束了。我希望能在我后面的讲解中逐步穿插一些 Ruby 为什么这样做，代码为什么这样写，Ruby 的标准写的规范应该是怎样的，还有今后应该如何去学习 Ruby 的这些想法在里面穿插进去。我希望是能有这样一个东西在里面的。我与其他讲师有点不同，在第一讲里面，我不会去讲 Ruby 是如何安装的。因为 Ruby 对应的环境比较多，比如 Windows、Linux 还有 Mac，对于三个不同的环境来说的话，都有安装的问题，都有各自安装的方法，这样讲起来非常的浪费时间。所以在这一讲的后面的时间里面，我会假设大家已经安装好了，但是具体的安装方法，或者是一些比较便捷的安装方式，我会在屏幕下方的这个网址里面跟大家分享。之前编辑大大推荐给我说，你把作业放在百度网盘里面就好了。但是我想了一下，不太好，我怕自己写错了之类的，没法改。说实话，光是录音的时候我都会反复录几遍，我很怕自己说错话。所以我想了一下，还是放在 GitHub 里面好一点。放在 GitHub 里面的话，大家积累的作业可以一次性全部下载。我写错了的地方，或者我想更完善一下答案，我可以持续更新上去。大家可能对作业有更好的答案或者解释，你也可以 create 一个 pull 一个 request，然后让我来改。第二个就是，我希望大家能通过 GitHub 去了解一下 Ruby，本身 GitHub 它也是通过 Ruby 去开发的，Ruby on Rails。第三个是我希望大家能够熟悉 Git 的使用，在现在的开发当中，Git 越来越普遍，我希望大家通过这个方式去了解一下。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没有听编辑大大去用百度网盘或者其他方式布置作业的一个原因，就主要用下面这个网址。在后面的课程中，我布置作业的时候，这个网址也会在下面出现。希望大家看到本视频，可以去下面这个网址去找作业、找相关资料。好吧，说了这么多废话，我们还是先来写代码吧。
就来写我们的第一个程序 ，Hello World。先假设我们经过一番的折腾，终于把 Ruby 的环境都已经全部装好了。现在我们来打开终端，输入 IRB，启动一个 Ruby 虚拟机的环境，开始写我们的第一段代码。好，我们先来写入第一句话，puts。Hello world，打印出来。Hello world，puts 是一个输出函数，Hello world 两个引号勾住，就是一个字符串。然后运行过后，就在终端上面输出了 Hello world，然后返回值是 nil，就是没有返回值。大家可能会觉得有点奇怪，就一般的编程语言来说的话。我要传一个参数进去，都应该会有一个括号，但是 Ruby 它没有这个括号。其实 Ruby 是有可以有这个括号也是可以调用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一样是可以调用的，没有任何问题。Ruby 的语法就是这么特别，就是这么任性。任性是任性，但我们不能光只打 Hello World 呀。我们也可以打其他字符串试一下。我们也可以尝试着来写一个变量，就让这个变量叫 A 好了吧。A 等于 Hello，然后 puts A。在 Ruby 的这个环境里面，我们也可以直接输入 A 来查看它在内存中的值，Hello，也是没有问题的。但为什么我们老是指定的字符串啊？为什么不可以试一下数字呢？那好吧，我们先定一个变量 B，然后让它等于一个数字三，我们来试一下，B 等于三，那它可以加减吗？那我们再定一个变量 C 等于二。然后 b 加 c 试一下，等于五。我们会看到，在这个虚拟环境里面，变量可以直接加减，而且可以快速得到结果。我不知道有没有同学用过那个酷龙下的 JavaScript Console，在里面也是一样的，你定义变量，然后计算可以直接查看值。然后在这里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既然 b 跟 c 可以加。也可以，肯定可以减。那我们 A 和 B 之间能不能产生什么化学反应或者物理反应呢？我们来试一试。我们看它报错了。我们跟它说，一个字符串你是不能修正为一个数字的，我们不能跟一个数字发生任何关系。那在这里我们可以明白一点，在 Ruby 里面，我们没有去定义任何类型。但是 Ruby 里面确实有一个叫 String 的类型字符串，那也就是说，我们定义的每一个变量，它都是经过的自动类型推导，从我们赋的值开始，这个变量自动的去推导它的类型，给它定义了一个类型，这就是 Ruby 的第一大特点。有的书里面会把 Ruby 的这一特性称为 Dark type，鸭子类型。鸭子类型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一个人他看起来像女生，闻起来像女生，走路也像女生，那我们就认为她是一个女生。但她是不是一个女生呢？也许是个伪娘，但是我们不管，只要她像一个女生就行了。然后我们就认为她是一个女生，这就是 Dark type。在这里，Ruby 就是用了这一特性来描述这个问题的。好，本节的内容就到此为止了。同学们可以在这个环境里面好好的摸索一下，看看有没有其他东西可以玩一玩的，比如说字符串之间可不可以加呀？我觉得可以去试一下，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不要光去测试数字了，数字之间肯定可以加减乘除的，无论哪个语言都一样。如果你的安装还有问题，你可以发邮件给我，我看到后会及时回答你的。